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酸。大家都知道火箭可以藏飞桶这个技巧吧，或者是说可以丢心机桶。那刚遇到一个玩家，我真的是被他骗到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飞桶丢了好的话，它可以藏在火箭后面，然后其实看不太看得出来，但是你要仔细看。但是大部分我们在玩游戏的过程中呢，都只会注视在自己场内的状况，所以即使你知道这个技巧，但是你也不一定会留意到，有可能就像我这样子刚好被骗到。好，那等到加配时间的时候，这边都还正常。好，这边丢了一个心机桶，但是我有预感，应该是说有看到它这个距离比较远啦，所以我有稍微放后面一点，但是还是少滚了一只，所以我这边补了一个冰晶下来。好，那这边你看时间现在不到一分钟的时候，它这边开始丢火箭砸，就是直接空砸。那它这个空砸的火箭就蛮有，也不叫欺骗，但是就蛮有这种暗示性的，就是它可能是会用火箭空砸的这种打法。所以你第一颗有这样的火箭的经验之后，第二颗好像这边藏了一只飞桶。那在这个情况下，其实我在比赛中我是完全没看到，因为我等到火箭飞过来的时候，就是你的视野就变得很小很小。那我这边就看到了，其实只有火箭而已。那等到注意到这边有藏飞桶的时候，已经来不及，这边会爆量的损伤。好，那所以我今天就想说，好，那就来试看看怎么样可以让火箭藏飞桶，然后可以达到最好的这个视野效益。好，我们直接来试看看。